一个大，一个小。田野里住着一只大兔子，一只小兔子。他们从洞里钻出来，想找点吃东西吃。大兔子好像发现了食物，飞快地跑了过去。小兔子跑得慢，跟在大兔子后面。他们在山顶上发现了两筐胡萝卜，一筐多，一筐少。多的筐子很重，大兔子推着走；少的筐子很轻，小兔子拉着走。兔子要吃又长又粗的胡萝卜，小兔子只吃又短又细的胡萝卜。大兔子吃完大萝卜，变成了一个大胖子，躺在树下静静地休息。小兔子吃完小萝卜，还要四处活动。太阳下山了，大兔子和小兔子回到窝里。小兔子说：“你都变成大胖子了，明天跟我一起运动吧。”天亮了，大兔子又吃了一个大萝卜，肚子饱饱的。小兔子吃了一根小萝卜，也不饿了。小兔子担心地说：“这样吃下去，你会越来越胖，不会瘦下来。”大兔子自信地说：“没关系，我会每天运动的。”于是大兔子和小兔子每天坚持锻炼。不久，大兔子又跟以前一样，一下子就能跑到远处的山坡上，小兔子还在近处的小路上呢。这就是两个好朋友的故事，一个大，一个小，一个高，一个矮，不胖，不瘦，正合适。